女人一定得学会以下三招，这会让你越过越有福气，越来越命好。第一呀，真诚的女人福气不会太少。我知道生活给了你一些磨难，所以你习惯性的开始伪装自己，不懂的就假装懂了，没见过的就假装见过了。但女人啊，其实不需要伪装，真实的表达自己，不是没见过世面的表现，反倒可以让你勇敢面对自己。不然装到最后，你累了，别人也不会懂你。第二，爱笑的女人命都不会太差。我知道你已经年过30了，可能会更年长了，经历过一些风风雨雨，你可能会觉得，唉，生活就这样了，反正我再怎么努力都改变不了了。但你越唉声叹气，你的命就会越差。女人需要的是微笑，微笑会给你暗示，暗示你的生活过得很好。第三啊，正能量的女人啊，人缘不会太差。我知道你一定遇到过一些不开心的事情，那你可以来找我聊一聊。但是跟朋友在一起聚会的时候，就不要总聊一些负能量的事情了。10次聊天，8次都负能量，就没有人愿意跟你交朋友了。因为能量是会相互影响的，如果你总说自己身上的坏事儿，大家就会想躲着你。大家越躲你，你会越焦虑，这样就会形成一个恶性循环。所以啊，做女人别纠结，越爱自己，别人才会更爱你。